公元1392年年底，一支明王朝的军队刚刚穿越过长城，向北方边境行进。这是一群刚刚穿上军服的年轻人。自从离开家乡，他们的身份就再也不是农民。年轻的士兵对于未知的将来满怀憧憬。 4年前，一支更为庞大的军队沿着同样的道路向草原深处进发。年轻的将军蓝玉是军队的统帅。蓝玉曾经作为徐达的副将，经历过那次草原上的惨败。而这一次，明王朝皇帝朱元璋对他的命令是：一路向北，彻底扫除北元王庭势力。 这是一段极其艰苦的道路，从明王朝最北部的边关向北2000千米，中间要经过荒芜的沙漠，稍有不慎，这支军队将全军覆没。北元的士兵根本没有想到。 蓝玉的大军敢于穿越大漠，冒着漫天沙暴出现在王庭的营帐外。他们唯一可以做的事情就是逃跑。古鱼儿海一战，明军俘获北元王公贵族3000多人，士兵77000多人。 牲畜15万头，北元政权遭到近乎毁灭性打击。朱元璋在长城以北建立大宁卫、开平卫和东胜卫3个军事重镇，屯驻军队，开垦土地。 通过这些深入草原的城堡，明朝控制着长城以北的交通要道和适于放牧的肥沃土地。这次在山西境内大规模的征兵，就是为了扩大军队，戍守这片曾经属于游牧政权的辽阔草原。对于这位年轻人来说， 这是一次彻底改变家族命运的机会。按照皇帝朱元璋制定的法令，每3个明王朝的家庭抽取一人成为军人。这名士兵将来娶妻生子，他的家庭成员也会成为军队的一员。这种军户身份世代相传。 明王朝在北部草原建立的卫所管辖范围与州县一级相似，每卫配备5600名武官和军人，卫下辖有一定数量的百户所和千户所。军户是组成卫所制度的最小单位。朱元璋创立的卫所制度是明代主要的军事制度。 朱元璋统治末期，北部边疆管辖着92卫巴所，约52万兵力。在城堡外的草原上，年轻的士兵拥有了50亩属于自己的土地。按照明王朝的规定，军户可以分配耕地，而且子孙相继。 由朝廷供给耕牛、种子和农具，在获得土地后的前2年，可以免除税收。
正是这些优惠的条件，使得年轻人乐于远离家乡，开始全新的塞外生涯。这些拥有军人身份的农户，可以在瞬间拿起武器，成为一名真正的战士。明王朝的统治者希望，这种军屯的方式可以一劳永逸解决北部边境的军粮问题。明代军屯，无论是规模还是组织管理，都达到了中国军屯史上的新高度。这一政策伴随明王朝长达300年。移民垦荒的政策取得了显著的成效。朱元璋曾经得意地宣称，国家养兵百万，不费百姓一粒米。如今，黄河北岸的土默川平原，一座沧桑的古城遗址，赫然盘踞在中间点。在数千千米的北部草原上，明王朝建立的卫所依靠驻军和屯田声势相连，形成了一个立体有效的体系。这些边塞卫所是明王朝长城防线有机的组成部分，它使得明王朝东起山海关、西至嘉峪关的关隘成为第二道有力的军事防线，将明王朝的势力向北推进了至少200千米。通过这道攻守兼备的长城防御体系，明王朝的势力深入草原，蒙古的势力和活动范围因此削弱，一时无力与明王朝为战。